计老公故意啦，啊，阮已经满50年的翁仔某咯，啊，生3个囡仔。我带伊是看到伊讲伊对面咧做裁缝，啊，伊讲这个不错吼，把它起来当媳妇，问我讲好唔啦？啊，无好读书咯啊，带我嘛好啊吼，啊，就知影带阮太太，啊，已经带50几年啊。50，满50，上好的就是吼，有3个囝，6个孙。大家拢乖乖，啊，阮这新妇咱走囝เลย啦。啊，妈妈都很贴心哦，讲你外口处理得好，我内底煮食我来，所以我妈真的很棒。对啊，对我们这些媳妇都很好，对啊，很感谢她。阿妈无爽快就爱整啊，啊妈妈一喙来起饭啊，啊那种看在内心，那刚刚带完后幸福，我们也会跟她学习。对啊，妈妈真的是一个很好的妈妈。都把我们当女儿一样。你是江，我是山，江山有万念相望。